近日，轩轩化名妈妈带着轩轩来到医院。据轩轩妈妈说，轩轩总是咳嗽，开始以为是感冒了，自己去药店拿了感冒药吃，却总不见好转，于是来医院看医生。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元凶竟是咽喉壁上密密麻麻的依附着的许多鹅卵石，这些鹅卵石其实是淋巴滤泡增生，它们诱发了小儿慢性咽炎，才导致轩轩咳嗽不止。原来轩轩平时特别喜欢喝可乐、果汁等甜性饮料，这些都是生湿助痰的，易引起咳嗽。那么小儿咽炎到底是什么呢？可能引起小儿咽炎的原因有哪些？怎么治？如何预防？接下来我们就来了解一下吧。导致儿童咽炎的常见因素：一、病原微生物，包括细菌、病毒、螺旋体、利克斯体等，是急性咽炎的主要致病因素。可直接来源于空气、饮食，也可间接来源于血液循环和淋巴循环。二、物理或化学性刺激，如孩子讲话过多、喜欢辛辣、烫热饮食、吸入二手烟、化学性气体、粉尘等，都可损伤咽部黏膜上皮和腺体，破坏局部防御体系。三、气候、季节因素，寒冷会造成咽部黏膜血管收缩，吞噬细胞数目减少，局部抵抗力下降。干燥可影响咽部粘液分泌和纤毛蠕动，降低对空气的清洁加湿作用，直接对咽部黏膜造成刺激和损害。冬春季节气候变化大，室内空气流通差，也容易引起抵抗力下降和致病微生物入侵。如果生活地域气候寒冷、干燥，空气被粉尘、化学气体污染，更易得咽炎。四、邻近器官疾病，鼻腔、鼻窦、口腔、牙齿、牙龈、喉、气管、支气管等邻近器官的疾慢性炎症，沿着黏膜、黏膜下组织、局部淋巴和血液循环侵犯到咽部，或炎性分泌物反复刺激咽部，或鼻病呼吸受阻而被迫张口呼吸等，均可导致咽炎。五、全身疾病，咽炎也可以是某些全身性疾病的局部表现，如贫血、消化不良、大便长期秘结、心脏病、支气管炎、哮喘、肝脏病变、糖尿病及慢性肾炎等。小儿咽炎治疗方法，一般家庭治疗方法。一、小儿咽炎大多是吃了上火的食物而引起的，症状轻微的可用点清热解毒散、小儿咽碘颗粒、薄荷糖、清凉消化片就可以了，这方法十分简单有效。二、小儿咽炎症状严重的可以使用中药治疗，可以配合杏苏散，在医生的允许下挂几瓶盐水，休息几天，一般就能消除炎症。三、孩子得了咽炎，日常注意不要吃上火的食物，油炸的、烧烤的食物都要忌吃，要多吃梨、苹果、香蕉、西瓜、黄瓜等营养成分高、清淡的食物。医院治疗方法。一、病因治疗，包括忌吸入二手烟、防粉尘，处理鼻及鼻窦疾病，恢复鼻呼吸，让孩子少说话，少做清嗓动作，多做增强体质运动和多给维生素丰富食物或药物。二、局部治疗。一、含片及含漱剂。二、涂药助消炎和收敛。三、熏气、超生物化吸入或多饮水。四、下颌角或眼弓和咽壁局部封闭疗法。五、理疗。六、增生淋巴组织处理方法有激光、冷冻、电凝、电烙或化学药物烧灼，注意多个淋巴组织宜分期分批治疗。七、干燥性咽炎的咽部挂洗，涂药和服增加咽部腺体分泌的碘化钾药物。小儿咽炎的预防。咽炎是日常中比较常见的一种疾病，很多孩子都患有咽炎，因此爸妈需要积极预防小儿咽炎的发生。一、孩子的日常饮食要清淡，不可以吃过多的膨化食品、油炸食物以及辛辣食物，这些食物都会刺激到孩子的咽部，容易诱发咽炎。让孩子多喝水，多吃梨等润肺的食物。饮食在小儿咽炎的预防措施中也很重要。二、改善孩子的卧室环境，注意通风透气，保证孩子所处的环境空气新鲜。
若处于空调房间，需定时开窗换空气，尽量减少尘螨对身体的刺激，这也是可以达到预防咽炎的作用。3、及时治疗各种慢性疾病，特别是鼻、口腔、下呼吸道疾病，包括病牙。4、保持每天通便，清晨用淡盐水漱口，或少量饮用淡盐水。5、让孩子养成勤洗手的好习惯，防止病从口入，以免患有小儿咽炎。注意孩子口腔卫生，避免咽炎的细菌在口腔内过度滋生。6、培养孩子良好的生活起居作息，注意劳逸结合。小儿咽炎的预防需多休息、多运动，提高孩子的免疫力，防止感冒。7、不要让孩子长时间讲话，更忌声嘶力竭的喊叫。重庆中民耳鼻喉医院温馨提示，在平时生活中，我们一定要注意自己的生活习惯，不要因为自己的不良习惯而导致疾病的发生。专家简介：周波，重庆中民耳鼻喉医院门诊部主任、主治医师，从事耳鼻喉科临床工作10余年。2008年，曾随北京协和医院李武义教授系统学习擅长领域鼻内镜、鼻窦手术、鼻中隔偏取矫正、声带息肉。